大甲镇南宫董事长严清标第一次寡杯就获得醒杯。今年妈祖绕境进香，拍板在国历4月8号晚间11点起驾。今年的主题是港心哦，咱大家妈祖，甲大家拢港心哦，所以讲呢啊，咱的妈祖。啊，嘉年华，伊本身也比如吼，这个疫情呢，啊，挺好伊，啊，扑灭。依循传统，严清标在元宵节傍晚5:40举行妈祖四福元神灯点灯典礼，随后在晚间6点率领全体董监事上香参拜，向妈祖请示后，决定4月8号晚间出发，4月11号抵达嘉义新港的奉天宫，17号回到镇南宫，一共9天8夜，沿途包括台中、彰化、云林及嘉义，路程长达340公里，防疫面临大挑战。感谢着咱沿路，或者各位乡甲点心大。啊，拜托恁哦，较费心就是讲啊，恁迄个用餐盒较对咧，啊，互因吼一份一份安尼吼，安全为第一啦。延续前2年的防疫规划，除了工作人员造册，全程戴口罩，每天消毒车辆及量体温，也保持社交距离，宣导不钻教底。镇南宫也表示，无法陪同的信众可以透过脸书粉丝团直播，感受妈祖绕境的氛围。华视新闻机关洪喜宇、萧玉烨台中报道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